专辑新歌叫做小管我，小管我们深深。哇，我太想你了，陈哥，祝你演唱会圆满成功。好、哦，谢谢。等你哦。小管我一回回来，唱歌的好，我整齐的是。但是你们还有一项任务需要完成。好、哦，今晚的演唱会还有一个点歌环节，你们也要参与其中。没错。而你们点歌的方式很特别。哦。请来领取歌单。哎呀。哦。每人一张。打个招呼。啊。他们怎么可能会看得见？这么好看。时间之海有人想听吗？真的，他爱的那个时间有人想听吗？夏日有晴天有人想听吗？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跑男小将，他们怎么来的？是谁？谁追的最远？那么今天展现出他的歌，就是等会儿他要在现场来演唱的歌。太会跑了，很有趣味的一个节目。是经典歌，准备好了吗？好的，三、二、一。哦，不会，谁知道他不唱歌？我就回来了，我知道。哎呀，那你搞不一样是吧？沙哥现在想听我唱歌，沙哥的飞机飞回去了。哇，真的耶！所以是那首。哦，我有了，这一首没机会了。这首歌是我这首是。我们现在这里还是奔跑吧，好不好？三、二、一，奔跑！耶、yeah ！然后他们好像除了今天玩泥团之外，今天还撕名牌。我成为了这一，我绝对不是这一季第一个先撕的，因为两次撕名牌我都错过了。那我们就来唱这首《可他爱着这个世界》吧。